这里看起来好像有邪教。我到营区了。好，今天是跟朋友一起露营。那这边是我们的营位。然后我等一下赶快先来搭帐。我现在要拉到我的位置有一点远，我需要用那个防水垫来拉我的帐篷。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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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等打气啊！嗨，好了，我要先搬东西了。好，等你下来嘿。我充气充好了，下一点。
今天在3路烽火台，我先把它装好。哇，超漂亮的！这个是隔热垫，因为这边是草地，避免烽火台的热气，然后去影响到草皮，把草皮烧坏的。非常容易组装。还有一个漂亮的收纳袋。我觉得这个3路烽火台连收纳袋都感觉到很用心，因为它的设计啊，就是袋子，然后它旁边的跨阶桌这样直接提就可以了，超用心。一单位桌的跨阶，一单位桌就可以放3路烽火台 Keep。没有放烽火台的时候，就可以放上来。单位桌板，延伸桌，不烤肉、不烽火的时候，有桌板，它就变成桌子了。路 Kiss。超可爱的哦，它是一个小的烽火台。不锈钢的烤瓦，如果说你用的不是这个这样子的一个金属材质的桌面的时候，单位板另外一面，但变成这样放，那就可以把3路 Kiss 给架高。这里就比较不会有桌板，可能是木质桌板，然后可能因为太热被熏黑的状况。想要把它放到地面上去烽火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架高架。3路的花铁桌，它就是行军床的桌架。好啦，组行军床我非常厉害。哎，可以这样称赞自己吗？我可以这样称赞自己吗？哈哈哈。小边桌，我的新杯子。好，今天的庆功啤酒。我刚刚去隔壁邻居那里拿冰块，制冰机刚开而已，所以冰块只有一点点。我上次倒的技术不是很好，泡泡太多。干杯！这样，安阿给来了是不是？外送到啊、好哦！哎，等一下，我朋友要来这边吃安阿给。好，今天就先这样了，我吃安阿给了，晚安，明天见。哎，吃安阿给了，快点！啊！等一下，阿 K 被我拿掉了，怎么办？阿 K， 你们看一下就好了，看一下。好了，我要唱阿 K 了，晚安。早安，先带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山上房子的设置。昨天晚上又先把帐篷搭好，然后因为有点太累了，就是先喝个庆功啤酒之后，就跟朋友一起吃烤鸡了啦，哈哈。啊，所以后来我有把里面都把它整理好了，所以带大家看一下。
早上不做早餐，因为要跟朋友，我们要一起出去附近的在地美食，吃在地的美食。走，我带大家去吃在地美食。出发！现在我让朋友在，所以我现在是乘客，耶！我不知道要去哪里吃在地美食，就是地址也不传来，然后就只是说 follow me follow me follow me， 所以你们也 follow me。太亮，前面有一台白车正在帮我打光，有马的店，我们进去吃。我们看一下菜单有什么。啊，我有。炒面。哦，我们的餐来了，我先偷一下别人的餐。这是阳春干面。哇！豆粉汤。香菜是那个豆粉汤哎。谢谢。哎，还有谁有？哇，还有卤肉饭，借我一下。还有卤肉饭。卤肉饭要这样说。比较稀的，就是小犬。你们两个都改名字哦？谁？烫。不卤，才要接个梗而已。吃完要回去了。回来了，要来泡杯咖啡。没有咖啡就没有睡醒的感觉。To the mountains, sitting across the bay. Rolling cones always steadier than yesterday. I'll take the story side by side and write a story. Then still to come. Flowers in the plenty, coloring in the view. Red sunburns late Sunday afternoon. Talking for hours about places we have gone and things we've done. Things still to come.这边是营区的入口，来，我们这里是 B 区，然后 A、C、D 是往下走。昨天晚上啊，我来上厕所的时候看到，想说那里怎么会有一个像马还是什么的头？枯树木，好可笑。好，我们去厕所。男生在侧边，声音过来就2间厕所。坐式马桶、面纸跟淋浴、置物、脸盆、小椅子都有。露营之外也有民宿。我从民宿这边走下来，就会看到这里是雨棚区。雨棚区里面搭帐是水泥地，那前面这里是碎石地，停车的地方。下来这边是 A、C、D 区，
这不是香菇哦，这是我们的包子，超可爱。我们的奶黄包。哎，有碎呢，这个都是哇，对，一包刚好一个呢。把它盖起来。哇哦，我朋友做的，棒哎！哇哦，哇，香菇，香菇长大了，香菇，香菇是我发炎，该不会真的咬下去是香菇吧？可爱的香菇。这是美国的，哎，美国的，哇，真的国家革命。你这样这个角度，我们的下午茶可以开动了，吃。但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口味哦。我试试，我试试，我试要试。吃吗？要不要？要不要？姐姐要吃吗？我别吃。不要吃。哎，这是黄的这个。哦，奶黄的。奶黄的，奶黄。哇，好吃，好吃啊！好吃，好吃。你看我的，很流呢。哎，这个我觉得穿得多。谁？哎，这是好吃的。哇，这个鹿油拿来的，哎，西米露，对他们拿来的这个吐司，法式吐司，还有带了酱。来，我们来看一下，2种，那种一个蓝莓酱，还有一个honey。台中哇，野生的，好野哦！开动了哈！哎，我跟你讲哦，这个野生蓝莓酱味道很野，哎，等一下，好野啊！好香哦！有这好吃啊！现在朋友大家都在各自准备晚餐，等一下这边烤肉烤一烤，等火大一点我才有办法分享嘛。你这里也要翻？哇！来切一下香肠。对吧？好像把它叉子断掉了。哇，中间火太大，你移到旁边。木炭移一下位置。然后让它一直集中在中间。天哪，中间超热的。我用我的烤肉酱啊，你们不能黑掉，你先放旁边。哦，
这里怎么有点忙啊？有点忙。看起来我不能听烤肉摊的声音，我忙不过来。刷刷刷刷！耶，看起来可以吃了。起锅起锅！哇！我的葱肉卷！哇哇哇哇！香肠。这样应该算烤得不错吧？今天晚上喝的是偷收啤酒，等一下晚上要来收一点东西，因为好像下雨预报，怕明天收太多东西，先收一点。偷收啤酒，干杯！好好吃哦。换来是中肉卷啊！刚叉子断掉了，烤断掉。好，再来烤其他的东西。金字塔。哇哦！可以吗？合格吗？开始问他说是哦，真的哦。这里看起来好像有邪教。早安！我来整理我的桌子。昨天烤肉，哈哈，这个油油的，用酒精擦就可以擦了。我要赶快来收了，因为天气好像又快下雨了。今天影片到这边，谢谢你的观赏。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按赞、订阅、分享。你订阅了吗？我们下一个录影影片见。